北大嶼山穿梭巴士路線 S1 由城巴及龍運巴士聯營，循環來往東涌站及機場，途經民航處總部及機場博覽館。S1 線為香港國際機場客運大樓及博覽館，接駁港鐵東涌線的主要路線，被視為較各機場巴士路線及機場快線經濟實惠的選擇。除了是龍運巴士目前全程收費最低的路線，亦成為香港首條全日非歌海聯營巴士路線。重要歷史：1999年6月20日，運輸署重組機場穿梭路線，城巴 S51 線及龍運巴士 S61 線合併為兩間公司聯營的新路線 S1。2005年12月20日，繞經航天城路、航展道及航天城東路，並在航展道機場博覽館巴士總站外增設分站，以方便市民前往新落成的亞洲國際博覽館。2023年11月26日，往東涌站方向，位於暢達路1號停車場、旅遊車總站外之1號客運大樓站前，移至1號客運大樓外。收費：全程收費3.7元。用車：此路線城巴派車3輛，主要用車為配行李架的普通版 Enfield 500 MMC 12米8507至8524及12.8米6501至6588。另外，此路線於颱風襲港期間大多會提供有限度服務，屆時或會借調專營權3轄下的單層巴士行走，以保障行車安全。龍運巴士方面則以3輛 Enfield 500 MMC 12.8米 U26X 作掛牌車，各款不同車型不時也會支援此路線。站牌設置方面，城巴與龍運在此路線沿途大部分車站均各自於己方站牌上顯示此路線之編號，與一般聯營線各站只有其中一方站牌列出編號有異。不過，初時東涌地鐵站總站現稱東涌站總站、機場博覽館及民航處總部站街只有城巴設立站牌，當中東涌地鐵站總站的城巴站牌更同時印有龍運之徽號，牌板設計亦有別於一般城巴總站牌。此路線來往東涌站及機場客運大樓的路途相當快捷，又是唯一全日途經機場東商業區的公共交通服務，加上乘客使用此路線轉乘港鐵東涌線往返各區之車費，較機場巴士路線 A 線及機場快線便宜得多。此途徑更獲部分海外出版的旅遊指南及地圖建議，吸引不少旅客跟隨。我哋即將抵達博覽館，請給我一個讚好和訂閱，下次再見。